老师、各位社大的同窗，大家安，大家好。我姓李吼，我是班上上才，教的拢是一边，所以我今日才有资格来主持。头前要向各位介绍的就是唐朝吼，李白，大家拢知啦，床前明月光吼，这首大家拢耳熟能详。但是甲各位讲一个笑话啦，这个人吼，足爱啉酒酒。伊举杯邀明月，对影成三人哟。家己甲个娘，甲家己囝表示什么代志？伊家己人，伊可能无朋友介意。嘛，听讲伊去水个河个娘，河甲大巴了，是也讲有啊，再即讲袂有啊，怎啊使用咱啊？迄阵啊，因招我啉的时阵哦，我就甲教语话讲毋当，莫起手笑。伊安怎爱啉吼？咱请即个阮班上一个老前辈吼，过溪东过前寺，来为大家演唱一条《将进酒》。将进酒，李白作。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有害。君不见，波动面见，比别花。是无先传，人生得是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，天生我材必有用。千金散尽还休来，天阳在庙请为多，为是阴三百界，人夫子当求仙，将进酒，待无天。一公过一桥，千军为我牵一天。用过壮玉不足贵，但愿江水不完成。我来先贤改结果，唯有因家留其名。天空色是天边路，渡舟30千株欢霞。主人何为干小钱？竟是高处对君家。我花马千金裘，何日将出换美之夜？
拜。